跟小保姆在一起的第一天。啊？那聊完了，拿先回去睡了。哦，行。哎，雨晴，我有点睡不着。你咋了？哎呀，这不降温了吗？这一个人睡太冷了，我这翻来覆去没睡着。你再跟一会儿睡。这不太好吧？这个。有啥嘞？俺过年回家都是3个4个人挤炕上。哦，那我进来了。来吧。哎呀，啊？不拿你的被子来。哦，你看我这脑子不忘了啊？那我现在去哪啊？不去哪我去哪？哎，雨晴，你要不要盖我这个被子？我这个被子比那个厚啊。不用了，俺不怕冷。哦，行。那赶紧睡吧。你这是？要不你自己开冷吗？俺给你暖暖。哦，行。你觉得真的？你说啥呀？啊，我说我舌头有点冷。不是送过来一个的，给你舔舔。给雨晴买了个女仆装。哎，雨晴，我给你买了件衣服啊，你穿上试试。来，这是啥呀？这是围裙，快穿上试试啊。为什么？这不是啥正经衣服，你前两天手机上看的那女的跳舞穿的就是这。怎么就不正经了？这是女仆装，女仆就是那个西方的保姆，这不跟一样的吗？现在？对啊。喂？啊，现在啊？行，那我现在过来。哎，刘翔，我公司临时有点事儿，那我先过去一趟啊。那个，等我回来你记得穿啊。就这么定了啊，就这么定了啊。Later。老板，你回来了。你慌张干嘛呀你？哎，我不是让你把那衣服换上吗？你怎么还穿着这个呀？哎，去，你快去把那个衣服给我换上去。儿子，回来了，你再等妈一会儿啊，还有2个菜就好了。不是，这什么情况啊？这是什么情况？我妈今天来了，说看看你给咱俩做饭吃。然后呢？然后她看见桌上的女仆装，问这是啥？俺说这是围裙，她要穿上给咱俩做饭。你怎么能让她把那衣服穿上？儿子啊，你这好友搁哪了？哎，这不就在那冰箱里的面吗？哎，我说你这你去哪个冰箱啊？啊，对，这是我刚买的那个美的547微晶冰箱，不仅外观颜值高，里边更有内容。冷藏区 PST 加智能净化，可以9分钟让全仓急速净味。它有个王牌黑科技，微晶一周鲜，像果蔬肉类放1周依然是原鲜口感，而且抽屉双层可筛卸加独立送风，食材不串味更鲜活。到时候我给你也买一个啊。行，那妈炒菜去了啊。哎，妈，你说你怎么把这衣服穿上了？你怎么了？这不围裙吗？是，但是这是给年轻人穿的，你穿上不合适，你赶紧换了吧，赶紧换了吧。你的意思是妈老了，年纪大了，不配穿了是不是？还是我不是那意思啊。行，你想穿就穿啊，你想穿就穿。这么长啊？你这
这围裙怎么穿奇怪呢？有没有一种可能，它是最新款？是不是这样？是最新款啊？是。对。哎，对了，啊，这是放哪的呀？哎呀，这是戴头上的，你戴不戴都行啊，你不用戴。这样的吗？是。这妈穿着好看不？fashion 不 fashion 啊！你穿着比那小年轻都好看。算你哎妈，啊！你赶紧吃饭，你在这一直摆弄手机干嘛？我发朋友圈。发啥朋友圈？那围裙呢？我穿还挺好看的，我叫雨晴给我拍几个照片，正好发朋友圈。你已经发了吗？刚发。哎呀，你发那朋友圈干嘛呀？你手机给我，我给你删了，你赶紧给我。又关你什么事儿？这吃也堵不住你的嘴，快坐，吃也得了。哎，雨晴，你看，又有人给我点赞了。哎，李强，我回来了。饭呢？啊？哎，跟你说话呢，饭呢？不是你哑巴了？你没听到我在跟你讲话吗？哎，我真是……你从哪儿翻出来的这个？啊？今天给你铺床单的时候，在你床头缝里头看见了。哦，我就说怎么没找着，原来是掉那儿去了。这是谁呀？这我前任之前就想扔来着，这不没找着吗？你吃醋了？哎呀，这都多久之前的照片了，你不至于吧？这张照片有啥好吃的？啊，那就行。行，那你赶紧给我做点饭去啊，我饿了。快去。你今天回来太晚了，俺就下班了，你自己弄。哎，不是，哎。爸爸，怎么了，雨强？啊？哎，你说拿的啥呀？啊？这是蜂巢川贝膏，你最近不是晚上老咳嗽睡不着吗？这样难受久了容易肺虚，俺就给你买了这个。哦，这有用吗？这个？当然有用了，俺专门上网查了，它里头有从天然冬虫夏草里头提取的虫草菌粉 CS-4，俺觉得挺好的，就买给你试试，晚上就能睡好觉了。哦，你不要就算。哎，这我要，谁说我不要了？哎，行，喝了，你给我弄点吃的呗，啊？现在脾气这么大了，这丫头，雨晴，给我弄啥吃的呢？煎鸡蛋啊？俺今天没去买菜，家里就剩鸡蛋了。啊，没事，煎鸡蛋也挺好的。你这火是不是太小了呀？啊，这得煎到什么时候去啊？小火煎的鸡蛋呢，好吃。那蛋都煎不熟，那能好吃吗？好吃啊！哎呀，老的好吃啊！我前女友都是拿大火给我煎的，煎的焦黄的，又脆又好吃啊！啊，然后再带点那个酱油啊，然后焖一焖。我跟你说，随随便便干2碗饭呢。这俺知道了，你也可以吧？都是姐妹叫你吃。哦，行，老的好吃啊！啊 Later， 雨晴，怎么还没好啊？啊？你，哎，你这煎的什么呀？啊？你不是喜欢老的吗？可是，你这都煎糊了呀。对啊，还有加酱油是吧？啊？哎，不然你要是不是，你要不吃完，俺又在这给你做了。你咋不吃呀？这我能不能不吃啊？你不是喜欢吃老的吗？哎呀，那不是之前了吗？这人的口味不都是会变的吗？这样，以后呢就按照你的方法做，咱们吃嫩的，好不好？这个今天的这个我就不吃了，你看行不行？啊？
下去还得了啊？这。夏天的风，我永远记得，清清楚楚的说你爱我。出差提前回来，给小保姆个惊喜。雨晴，我回来了。你干嘛呢你？啊？宝贝，你看为啥才回来的？你吃什么呢？你吃什么呢？给我看看。啊？给我看看来。哎呀，给我看看。我不在你就吃这个，我不是给你留钱了吗？俺自己在家随便吃点就行。走，跟我出去，我带你吃好吃的去。这么宝宝？走，跟我走，快点。吃饱了吗？吃饱了。那就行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不是，我说你走路能不能看着点啊？什么人啊，这是。没事，走吧。咋了？我钱包好像丢了。啊！你给我站住！你给我站住！站住！我让你跑！别跑，怕我懂了。花儿呢？给我一个行。可以，兄弟，加钱啊！哎，雨强，来。哎，雨晴，撒开！哎，兄弟，那个实在不好意思啊，你看挣这点钱还真不容易。哎，这样，我一会儿再给你转200，好不好？啊，走，哎，好，你慢走啊。哎，老板，你咋叫我走了？这不还没给你钱包嘞？哎，我钱包压根就没丢。你没丢，那刚……哎呀，他就是我叫过来给我送花的。啊，行了，这个不重要。我有个问题想问你。你问。就是家里不是没水果了吗？你愿意做我女朋友吗？要不我们一会儿去买点苹果，或者买点山竹什么的。你说什么？你说的是哪个钟？送你3月的风，6月的雨，9月的风景，大雪漫天飘零作你的嫁衣。公司倒闭，不想拖累小保姆，把他赶走了，房子也卖了。那就这房，你看一下吧。哦，行。怎么样，还可以吧？这房子是不是有点小啊？啊？哎，你一个人睡要多大呀？合适了。不是，老板，你这床怎么还塌了？这个啊？懂啥？这人体工程学，躺下去躺一个舒服，是吧？哎，老板，有没有那个环境稍微好一点的、稍微大点的房子？那有肯定有啊。啊，那就不是这个价了不？你要看的话，现在带你去。算了，就这个吧。定了哈。啊，对，就这个。行，老板，已经过去了。好，行。到时候拿给你哈。好。行，你慢走啊。好。这种车，其他的我也不是太会弄啊。这是雨晴，这么巧啊？哎。
不认识，那个我路过的，哈，对，我路过的。更心还在乎，假装早就不懂，明明奢望着你也在此心动。越美好期待，越容易落空。承认我不配，反倒更轻松。这人呢？雨晴，雨晴。说实话，我后悔了。这次我是真的要失去你了吗？我知道我难以做到。你抓紧时间把东西收拾就可以走了。行吧，就这样吧。连长，上个季度还有几道供应商的扣款危机。哎呀，我知道，那个咱们公司账上现在还有多少钱？不到30万。那是这样子啊，你这2天呢，把这些顺便全部处理掉，把员工的工资先发了，每个人呢再多发1个月。啊，这个实际情况跟大家讲一下，大家同事一场，好聚好散吧。啊。那个人。哎，行了，就先这样吧，去吧。老板，你回来了。啊。他就给你拿苹果。今天刚买的，可新鲜。给。你先放那儿吧。哎，对了，你来我这儿快2年了吧？总共643天。你记得还挺清楚的嘛。那可不。那你明天不用来了。你弄啥嘞？你咋一回来就跟人开玩笑？我认真的，没跟你开玩笑。你是不是先给俺发工资了？俺可以不要工资。你是听不懂人话吗？我是说你明天不用干了，你可以走了。咱俩不是……魏晴，你不会真以为我喜欢你吗？你一个农村来的穷丫头，你觉得你配得上我吗？啊？我跟你就是玩玩而已，你怎么还当真了呢？我是说我们结束了，到此为止了，听明白了吗？现在懂了没有？听明白了没有？以后谁给你做饭呀？我可以再找个保姆啊，实在不行我在外面下馆子也行啊。整天就会整那么几个菜，来来回回我早都吃腻了。这有3万块钱，是你上个月的工资，剩下的算我单方面辞退你的补偿，拿着。拿着。你抓紧时间把东西收拾就可以走了。行吧，就这样吧。已经发完了，现在就剩7个人。行。啊，你走吧。你说。你为我在第一个抽屉里头，鸡蛋是比较放我半个小时再吃。啊，行，我知道了。还有那……哎呀，你有完没完？
你要走走啊！赶紧走，赶紧走。杨少，你这段是不是太惨了？我现在外面一屁股的债，我都不知道接下来的日子能有多难熬。你说我怎么舍得让他陪我一起承担那些？哦，对了，我这套房子啊，你明天拿去帮我押了，然后如果押的金额太少的话，就找人直接卖了吧。小子，你去忙吧，辛苦了啊。让我无法看着你离开。你还爱我吗？你还爱我吗？我没办法看着你双眼说那句话，你懂我的吧？你懂我的，你懂我会不争气，想回到你身旁。公司最近状态不好，心里烦躁。雨晴。哦，我没睡着，我就出来坐一会儿。咋了？没咋，你是不是心情不好？哎呦，没有，我就是单纯的没睡着。哎呀，真没有，我在外面坐一会儿就睡了。行了行了，你赶紧回去睡吧，快点，快去。哎，你干嘛去啊？刚被问的邀请，下去买点蚊香。啊，行，那你早点回来啊。刚回来了。啊。哎，你这买的啥呀？你这？啊？你不是下去买蚊香吗？你怎么买这么多酒啊？蚊香买完了。是吗？俺就顺便买点酒，要不咱俩喝点吧？跟你喝？嗯。行不行啊？咋不行啊？今天你喝多少，俺就喝多少，咋样？真的假的？真来，来吧，来吧。行。老板来。啊。哎，雨晴。咱这儿连个下酒菜都没有，咱们俩就这么干喝？对。啊。哎，你干嘛去啊？这丫头。老板给，要吃啥随便点。这是，你这还能点菜啊？上面有的都能点。是吗？让我看看啊。来个大虾，再来个排骨豆角，5香牛肉，家里还有牛肉啊？行，那再炸个花生米吧。这4个菜行不行啊？这有啥的？你在这歇着就行了。行。